人的观念当中，残疾人很难拥有自己美好的生活，甚至连自己的生活都不能自理，需要家里人的帮助才能够生活下去。但是在现实生活当中，很多残疾人都是残质简，虽然身体当中有一些缺陷，但是却能够在其他领域做到更好，付出常人几百倍的辛苦来证明自己的价值。今天我们要说的就是这样一位女舞蹈演员，她就是千手观音的领舞奎丽华。当年千手观音这个舞蹈登上了春节联欢晚会的舞台，最让人不敢相信的就是整支舞蹈所有的演员竟然全部都是聋哑人，竟然可以做到听不见音乐的情况下将所有的舞蹈动作做得如此整齐。前面的奎丽华领舞功不可没，而她也在29岁因领舞一举成名。奎丽华是在2岁的时候因为一场发烧意外注射了错误的药物因病聋哑，因为从小就被父母保护得很好，他从来没有发现自己和其他小朋友有的不同。5岁的时候才发现其实自己听不到外面的声音，但是这并没有让他产生什么自卑的情感。他从小就学习舞蹈，在15岁的时候就用自己出色的表演进入了国家残疾艺术团，即使听不到任何音乐却依旧能够随着节拍舞动，甚至一度和杨丽萍的舞蹈可以媲美，代表中国在世界上很多国家进行演出。在感情生活上，有一位马来西亚富商对他一见钟情，表示自己不在乎他身体上的缺陷，但是奎丽华不愿意放弃自己的舞蹈事业，不顾富商的追求。在后来认识了丈夫后，